大家好，我是爱做菜的胖阿姨。现在啊，每天跟着阮老师和铁峰老师学做营养菜，已经是我生活当中的一部分了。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制作一道三鲜菌菇豆腐。这道菜呢，可以说减脂的效果非常好。这个呢，就是我跟阮老师学习做营养菜的小秘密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虾用盐腌制一下，再放一点料酒，不仅可以去腥味儿，还会在做的时候它这个虾更入味儿。我们放在一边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开火倒水。我水做上之后，把胡萝卜切成片儿，水开了，我们要把它用热水焯一下。这个时候我要切一点姜丝，放在一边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胡萝卜焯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把它捞出来。好，我们用这个水把这个海鲜菇还有金针菇焯一下。这个我们为什么要焯水呢？因为这个海鲜菇还有金针菇里面还有很多的草酸，我们把它焯一下呢，不仅去掉了它的草酸，把它的水分也会去掉一些。这个焯的时间不用很长，水开起来就可以，这样就行了。我们现在关火，我们也把它捞出来。现在呢，我们开火倒油，把这个姜丝啊倒里面，倒进我们腌制好的虾仁儿。现在这个虾仁啊已经变颜色了，我们把焯制好的胡萝卜还有海鲜菇金针菇倒里面，加一点盐，把这个豆腐倒里面。因为这个豆腐很软，用铲子把它稍微拉一下块就可以了，这样就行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倒一点生抽。现在已经炒制的差不多了，最后我们放一点水淀粉，可以了，关火。这个菜做好了之后啊，我们在上面撒一点葱花。我们今天的这道菜做好了。要想获取更多营养菜，请您扫码获取。请您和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节目，和阮老师和铁峰老师一起学做营养菜。吃肉不吃肉这样的问题，家家户户都会遇上。你轻度脂肪肝，糖高血压，我尿酸高，不让吃不让看。肉类也要分高低，这第三层的营养宝塔将会蕴藏哪些奥秘？这第三层啊，它就包含了肉类，但又不只是肉类，还包含了。精彩节目马上播出。健康饮食，服从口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是主持人铁峰。首先欢迎我们的老朋友，国家高级营养师阮老师。阮老师您好。铁峰老师您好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。阮英平，国家高级公共营养师，中医健康管理师，国家高级健康管理师。同时欢迎我们的健康观察员。
最近几天呢，我们一直在跟大家说关于膳食宝塔的事儿。嗯，前两层的内容呢，我们已经跟大家说完了。嗯，但还有很多观众没弄懂我们这宝塔到底是做什么的。这个膳食宝塔呀，它包含了我们每个人每天该吃多少种食物，以及每种食物的具体剂量啊。同时呢，因为每个人的身体情况不同，他需要吃的东西也有区别，不一样，所以这个膳食宝塔针对到每一个人身上的时候，落实到每一个人身上的时候，它不一样。没错没错。嗯，而且我还发现了一个事儿啊，就是最近我们不是总在节目里给微信上的朋友搭配他们的塔吗？有一些朋友一看，哎，我跟他的情况挺像的，那我就用他的那一样的塔吧。哎，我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做法是不对的。因为我们的这个膳食宝塔的特点，它是一人一塔，每个人的塔里它都有不同的食物，所以呢一定要跟我们说明白您的身体的具体的情况，这样呢才能得到最最适合您的膳食宝塔。如果您想得到专属于您的膳食宝塔，就赶紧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，添加微信，把您的具体情况告诉我们。比如说血压如何呀，血糖如何呀，体态如何呀，年纪如何呀，哎，有些人总是睡不着或者就爱出汗，这些问题都算。你把这些症状告诉我们之后呢，我们就会为您定制属于您自己的宝塔。我们每天都会给大家一层宝塔的内容，集齐五层我们就包邮送给您一份跟这个黄金问号有关的膳食大礼。只要您集齐了，您就可以不花一分钱，坐在家里等着我们的这份礼物给您免费的送上门。哎，那我们来看看今天这宝塔里都有哪些食材，让我们呢先到老陈家走一走。好，怎么不看电视呢？今天，嗯，不看。今天一早就补了手机，看半天了。不是你这往常到这点儿的那个阮老师节目都开始了，你不就开始看节目了吗？嗯，不用看，奶奶查过了。今天这节目查啥呀？人家这两天给那个什么膳食宝塔，你不都可有兴趣了吗？怎么到今天不看了呢？我告诉你，查过了，查过了。这孩子没完没了问呢。这宝膳食宝塔第三层，嗯，吃肉。看啥呀？吃肉多好，我吃肉为啥不看呢？你奶、哎、说咱家咱仨哈，你轻度脂肪肝，糖高血压，我尿酸高，不让吃，不让看。那你说人阮老师都让吃，你咋还不让吃呢？让谁让吃了？人家阮老师早就说过，他给这塔是根据每个人情况设计的。完了呢，你说人家这一排就让你吃肉，怎么就不能吃肉？设计咱家设计就是不能吃肉。知道不？以后咱家就跟肉就结缘了，知道不？这你愿意看你就看，我是不看，知道不？那你说人原来底下都给你打好基础了，中间你空一层，你再说了，咱俩这男的不吃肉能行吗？哎呀，这点肉你看吧，你自己看。他不看，咱俩看。你看，我不看啊，你少给我跟人调台啊，我不看啊，你大声点的，我不看。你不看吗？你说你我不看，我听声，你。这莫奶奶还真是可爱哈，说不看，结果最后还是坐在电视机前面看了。嗯，而且呀、啊，莫奶奶啊，今天人家还没少做功课呢。嗯，她把咱们的题目都给泄露出去了。你说啊，这咱们这第三层，我想问，真是肉吗？是莫奶奶说那样吗？如果按照《膳食营养指南》啊，《中国居民膳食营养指南》这个膳食宝塔来看，第三层真是肉。哦，还真的、嗯、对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宝塔它是在膳食营养指南的基础上细化出来的、哦、所以我们呢这第三层啊，它就包含了肉类，但又不只是肉类，还包含了水产类。其实呢这个肉类呢也应该分成两种，就是畜肉和禽肉。那么畜肉呢就是猪啊牛啊羊
羊啊、兔子四条腿的，禽肉呢就是鸡、鸭、鹅、鹌鹑等等，而这个水产品当中呢，主要就是虾呀、鱼呀、蟹呀等等。那阮老师这么一说，那莫奶奶说的还是有道理哈，嗯，是吧？你看这些东西，好像确实不是他们家该吃的，是吧？你这一家人，你说不是这个血压高，就是血脂高，对呀，还有痛风啊，这些东西他们都不能吃吧？是，当然能吃啊，啊，嗯，不光是能吃，还是必须要吃的。首先大家想一想，一个人长时间的不摄入肉类的食物，那就会导致体内的激素水平发生一些变化，最终导致身体老化的速度加快，同时还会缺乏很多的微量元素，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贫血呀、骨质疏松啊，啊，还会出现体内蛋白质不足啊。而且如果长期不吃肉的人，特别容易有结石啊。对，这一点特别得跟大家解释一下啊，很多人得结石的原因就是因为饮食不当，不吃肉，而选择以素食为主。而植物当中啊，它往往都含有大量的草酸，这个草酸呢会跟我们体内的钙结合，最终导致体内出现结石。吃肉和不吃肉都会有问题，那这个怎么解决呢？对呀，嗯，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呢，就要在选择上要多下一些功夫了。在一般情况下，禽肉的脂肪含量小于畜肉，其次呢，口感上它也不太相同。禽肉一般情况下是比较鲜嫩的，而且呢还容易消化，那么畜肉呢就不太好消化。嗯，大家千万不要觉得吃肉只是满足口腹之欲，其实肉类它是有用的。对，哎，比如说猪肉滋阴润燥，羊肉温阳补肾，鸡肉补虚损，牛肉健脾胃，它们对我们身体都是有好处的东西，只不过在用量上是有要求的。嗯，这也是我们膳食宝塔存在的意义呀。对，说得非常好。嗯，那我们这个膳食宝塔上去要求每人每天要吃多少肉呢？对啊，大家在想吃多少啊，不知道啊，我能吃多少我吃多少，这个不对啊。每人每天差不多225克，哎，这就差不多了，你不能再吃的多了，这个就是一个人一天最多的量了。而且这里面呢，你不只是盯着一种肉吃啊，甚至不能是同一个部位的肉。打个比方说，就这猪肉吧，啊，咱们天天都吃，你有没有想到吃哪个部位对身体哪个部位有益？比方说五花肉适合体虚的人来吃，里脊肉呢适合血脂高的人来吃，那还有猪排骨呢，还有猪的梅花肉啊、腿肉啊，那这些肉同属于猪肉，但是它适合不同的人群吃。所以我还是那句话，要想吃出营养一点都不难，重点就是您得学会选材和搭配。那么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您想知道您的身体状况应该吃哪种肉，应该吃哪个地方的肉，就扫屏幕上二维码，添加微信，把您的身体状况告诉我们，这点非常重要。您说的越详细，我们给您的食材就越适合您，越精准。如果您得到了5层宝塔的内容，我们还会送您一份膳食营养好礼，还是不花您一分钱，包邮到您家。让我们稍作休息，稍后更精彩。阮老师现场搭配第三层宝塔，同样的情况为何得到了不同的答案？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嗯，这不行，嗯，啊，不行。这个虽然他们俩都是血压高啊，但是刚才孟竹说的这第二位朋友跟着第一位朋友不一样啊，那这位朋友的宝塔应该要换一换了。随着节目的推进，最顶层的黄金元素即将浮出水面。我们这第一层的黄金元素，这种元素它能很好的解决刚才这位朋友说的这个问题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。
刚才啊休息的时候啊，我就一直在看我们这个微信平台。我也在看。也在看哈、嗯。都在看，你看。对。嗯。留言最多的，你们发现没？还是想让阮老师您呐、帮忙搭配今天这层宝塔。是，提莫老师，你说的没错。我这就有一位朋友，他说了，今年67岁，是一位男性朋友啊。他呢血压高，血脂也高，他就想知道像他这种情况应该如何的去选择肉类。嗯，这个简单啊。这位朋友每天那个牛里脊肉100克，鸡胸肉65克，虾仁60克。我为什么给你这么搭配？因为你的血脂也高，所以我给您推荐的那都是瘦肉，这点您注意那就可以了。嗯嗯，我这儿也有一位朋友啊，他说自己也是血压高，再就是浑身热，然后出汗。那他俩都是血压高，我也把刚刚那个菜谱发给他试一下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啊，这不行，那不行。这个虽然他们俩都是血压高啊，但是刚才孟竹说的这第二位朋友他浑身燥热，对，他爱出汗，对，跟着第一位朋友不一样啊。那这位朋友的宝塔应该要换一换了啊。这个牛里脊90克，生蚝70克，嗯，这个是不带壳的重量，对，不算壳，不算壳，光是里边的肉，生蚝啊，还有呢鸭肉85克。哎，因为这位朋友总出汗，所以我给您呢推荐的就是能滋阴的生蚝，而身上呢总是发热，给您推荐的是凉性的鸭肉。哎，发现没有哈？嗯，情况描述的越详细，我们给的方案、给的宝塔越准确。对，你像哈，如果这两位朋友光说自己血压高，那就是一样的，后面不会有差别的。嗯，所以说大家跟我们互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。如果您也想得到属于自己的精准的膳食宝塔，第一赶紧扫二维码加微信，第二把情况说清楚，好好的参与我们的活动。哎，铁鹏老师啊，嗯，既然今天这么多朋友都在问这个血压高该吃什么样的肉，要不今天这样啊，就给大家做一道降压的肉菜。嗯，那么选择的肉呢，就是我刚才反复提到的牛里脊肉和虾仁儿。嗯啊，为什么呀？因为牛里脊它能补中益气，能滋养脾胃，所以呢我们血压高的朋友呢，您可以多吃一点牛里脊肉。但是这里头啊还需要配上一些蔬菜，那么我刚才呢已经把需要的这些食材都发给可心了，一会儿呢让他告诉大家怎么个做。嗯，那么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您错过了我们前几天的节目，现在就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添加微信，把您的身体状况告诉我们，我们不但会给您搭配第三层的宝塔内容，前两层的内容我们也会一并发送给您。如果您把这五层宝塔全都集齐了，我们还会送您一份膳食营养大礼。再一次提醒大家，我们膳食宝塔最重要的就是第五层的黄金元素，我们今天已经讲到第三层了，这黄金元素马上就要浮出水面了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持续关注今后几天的节目。大家好，我是可心，今天呢为您带来这道菜叫做什锦牛肉。它的用料呢，您往这儿看，牛肉、虾仁、芹菜、去皮的山药，配了一点姜和蒜。这个牛里脊呀、和虾仁呢，刚才我已经说过了。这个芹菜它能平肝降压，山药呢能够健脾，所以说搭配上这两种食材，那么今天的这道菜就更加适合我们血压高的朋友来吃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将牛肉顶刀切成片状，我们将切好的牛肉呢放入到容器当中上浆处理。牛肉当中呢加入少许的盐，加入一点味精、料酒、去腥的白胡椒粉，加入少量的清水，抓拌均匀。将水完全打入到肉中以后，我们加入适量的淀粉，将淀粉抓匀。好，牛肉就煎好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将虾仁从中间片开，
然后我们将山药改刀切成菱形片，我们将芹菜切成抹刀的斜段，姜切成菱形片，蒜切成片，点火，我们呢在锅中加入清水，现在呢锅中的水啊已经开了，我们在水中呢加入一点料酒，然后啊下入虾仁，虾仁呢很爱熟，打卷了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捞出放到碗内，直接下入牛肉来煮制，我们打一下浮沫，将牛肉捞出装在虾仁的碗内。我们为大家展示的是两个人一顿的量，那么这个肉类的量大家还是要把握好，方便的话呢您就在家准备一个食材秤，这样呢您称完了再做就更加准确了，对自己的身体啊是更加有好处的。锅中呢我们再次烧水，然后啊水开以后我们加入一点色拉油，下入切好的山药，响边以后呢我们下入切好的芹菜，现在呢芹菜的颜色变得翠绿了，我们就可以捞出来了。好，点火，热锅凉油，下入姜片和蒜片，随即下入山药和芹菜，然后下入牛肉和虾仁，加入少许的汤汁，加入味精、精盐，一点白糖、白胡椒粉，大火烧开，用水淀粉勾个薄芡，使汤汁粘稠，淋入少许的明油，好，关火出勺，今天的这道什锦牛肉就为您制作完成了。阮老师啊，哎，我看完这道菜 啊，我忽然间有个问题呢。啊，您说。啊，我就觉得今天在给大家推荐这个食谱的时候，嗯，您不是给三种肉吗？嗯。可是这道菜怎么才两种肉？哎，潘阿姨还真的是挺细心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个因为呀，我给大家的三种肉类呢。是每天一共的量哦，是每天一共的量，你这是一顿的量，对，整个一天的量啊啊啊，在这道菜里我如果说家里正好有鸡胸肉，嗯，我把鸡胸肉加上就可以了，完全可以，那我这正好有贴上哈。嗯，好的，那我们这个肉也贴上去了啊，那么接下来看一下微友的问题，正好我这儿有位朋友他在微信上说了，说自己的这层宝塔呢里面有牛肉还有猪肉，但是自己总觉得这两种肉类都不是特别好消化，想问问能不能换一种。这个他不用担心啊，为什么这么说呢啊，因为只要阮老师给您推荐了，嗯，那首先在搭配上肯定能吃，嗯，说消化不好我们可以从其他的方向想想办法，对不对？对，找找别的食材，对不对？嗯，这儿大家呢可别忘了黄金元素，这种元素它能很好的解决刚才这位朋友说的这个问题，而且我们今天呢只给了血压高的朋友您该吃什么肉，那血脂高的、血糖高的、消化不良的、便秘的该吃什么肉呀？哎，只要大家到微信里来提问，都能够得到专属于您的膳食宝塔。嗯，还得提醒大家，提问的时候一定尽可能把自己的身体状况说全啊，从年龄到体重到既往的各种表现，最好说全。对，这样我们才能更好的为您搭配膳食宝塔。而且啊，如果您把这五层宝塔都集齐了，我们还送您一份膳食营养大礼呢。嗯，这份礼品肯定是您看得见、摸得着、用得上，对您身体
非常有帮助的，而且还跟我们这个黄金元素有关。所以说大家赶紧趁着这段时间啊参与活动，让我们稍作休息，稍后更精彩。想要得到膳食宝塔，这样的错误您可一定不能犯。梦珠你赶紧跟他说一下，他的理解错了。肠胃总是不好，吃的不多还总腹泻，这些食物您可一定要少吃。您不能吃粗纤维的蔬菜水果，其次呢的食物您也要少碰碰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。我们还是来看看微友们都有什么问题啊。嗯，我这儿呢有一个问题啊，这位朋友叫做墨染，他说啊，说前几天这个节目都看了，然后把菜都记下来了，还自己在家里把这个塔给画好了啊，就等着最后一层的黄金元素了，这样他自己的那个塔就集全了。梦珠你赶紧跟他说一下，他的理解错了啊。这个我们前几天的节目里啊，是给不同的身体情况推荐的食材，那么这些食材并不一定适合您这位朋友啊。嗯，而且我们这个塔不是自己画的，是我们每天看完节目之后，你到我们的微信群里，然后你提出来的这些问题，我们根据您的问题给您搭的这个塔。这个塔是对您一个人的，您现在这个塔呢都是别人的，那是无效的。对对对，观众一定要记好了，我们所说的膳食宝塔是把您身体的状况告诉我们之后，我们了解一些信息之后，根据您的情况给您搭的啊，不是我们节目里讲的就是所有人都用的塔。要那样式的话，我们直接按照国家卫健委的要求做就完了呗。嗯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您说的越详细，我们搭配的就越准确，越适合你啊，唯一的。所以你要想得到专属于您自己的膳食营养宝塔，你就得扫屏幕上二维码加我们微信啊，这样呢你不仅能够得到我们今天这一层宝塔的内容，前几天的内容我们也一并帮您搭配好，你要全都集齐这五层，我们还送你一份膳食营养大礼。而这个礼品呢是您看得见摸得着，对您身体有用的，而且是能用的，还得是跟我们这个黄金元素有关的啊。行了，这个问题我们就先说到这儿吧，可能个别人有不理解的啊。嗯，有没有其他问题了？有，我这儿还有一个叫云淡风轻的这个朋友说了，他胃肠啊不太好，总是腹泻，他就想问一问像他这种情况能吃什么，不能吃什么，他想问问。如果是胃肠不好，我建议你一定关注我们接下来几天的节目。我们膳食宝塔最上端就是这个黄金问号，它里面含有的元素啊，对您这个情况有帮助。嗯啊，那么说到这个腹泻的朋友啊，首先我得跟您说，您不能吃粗纤维的蔬菜水果，因为这个粗纤维呀，它会促进我们肠道的蠕动，那你这腹泻不就更严重了吗？我打个比方说，像这个菠菜、洋葱、芹菜，包括水果里的柚子、柠檬、橘子，这些食物你要少吃一点儿。其次呢，这油脂类的食物您也要少碰碰，像这个肥肉、奶油、动物的内脏，这些都要少吃。那么还有呢，就是要少吃辣的和凉的。哎呀，我估计这个大家都懂的话，那我就不多说了啊。那么最后呢，就是少吃让人胀气的食物，